Sometimes I wanna lean in, but the things I do, they make me feel so bright. My hands could touch the ceiling. When my dream through all the feelings I never hide. My personal space is a crafted boy's head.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26年前把我带到了这个世界，无微不至的照顾呵护我。我们之间就像朋友一样，什么话都可以在你们面前说。以前总是跟爸爸妈妈吵着说，一辈子都不要嫁人，要一辈子都在家里。但没想到这一天那么快就到来，我不会忘记你们对我的谆谆教诲。你们陪着我长大，我也会陪着你们一起变老。谢谢你们给予我的一切，我爱你们。老爸老妈，在我认为自己是个成年人，可以向前翱翔冲刺人生的时候，才发现自己忘了回头看看你们当初为了子女，为了家庭努力的付出。我们的新的家庭有了新的责任，这都是建立在你们当初辛苦的基础之上。在未来，我和佩昌会共同的孝顺你们，让这个家可以继续圆满的持续下去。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。